今天我们给大家来介绍一款我们的那个极简20宽，整个的一个拆解过程，然后教大家怎么认知从材料到成品。我们拆解完之后的话，那我们会分为我们的那个型材、玻璃，然后角码和螺丝，最后的话是我们的一个安装的一个铰链。那接下来我们进行拆解。现在我们来拆解我们的那个20极简门的一个样板。到现在为止，我们就把这个极简边框给拆下来了。我们现在看到，我们总共拆下来的话，会有4条那个型材，中间会有一块玻璃。主端的话，4个型材的这个位置的话，我们会有那个组装件。组装件的话，主要是一个螺丝和一个角码。总共这里就我们会看到4个角，有4个角码。每个位置有螺丝，这个是顶底边，这个是那个铰链边，这个是那个拉手边。因为整个的极简门大部分的这一个20宽，它的那个拉手是跟这个边框是一体的。第一部分，我们先把这一个组装件拿开。我们会看到我们这边的话会有一个顶和底，那这是一个顶底边，其实它是同样的一个型材，两边切45度角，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那个沉头螺丝孔，做组装用的。这边的话是一个那个铰链边，铰链边我们这一个样板就没有洗出来那个铰链孔。这一个是一个拉手型材，那我们先讲一讲我们的那个型材。型材呢，其实在整个的里面的话，我们说会有一个种类。那怎么分呢？一般的话，我们就从颜色分。颜色，因为第一个是设计师啊，或者是说我们的那个业主最关心的一个事情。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个颜色搭配的问题。一个极简嘛，极简大部分做的人是黑白灰。那黑白灰的话，我们基本上的话就也会有配套的那个黑白灰这个3种颜色。基本上还有一个金色，一般的白色是配那个奶油风。黑和灰极简，这个金色的话，大部分是用在那个轻奢。这是一个颜色的一个划分。我们现在还会有一些中古，中古的话呢，我们就会做一些包覆啊，或者用木皮啊，或 PVC 啊，做到一些包覆木纹的一些效果，作为边框。这是一个颜色来划分的一个方法。第二个的话，我们会有一个叫关于这个到底是18门厚还是20门厚还是21门厚，因为大部分的厂家的话，开模的话，它会有一个区别。最先开的话，我们大部分是按照这个意大利那边的话，大概是会一个20厚的这么一个门。但是实际上的话，在使用的过程中的话，我们这边的话，大部分的柜体啊，它是用的一个18的门。现在也会有一些 PET 啊，或者是其他的那种门呢，会有那个20啊、25厚。但是基本上是18厚，所以的话，那就会有一些人说，需要一些18厚的门板，然后让所有的玻璃门和那个木门是在一条线上面，那整个看上去门是齐平的，这是一个需求。然后第二个是20的门到底会不会凸出来或者是不平的这种情况，这我们下一回专门去讲一下这个型材应该怎么搭配。基本上那个讲20宽到底是哪个是20，给大家一个
基本的那个概念啊，就是一个讲的是个门后，门后是哪个地方？这是个卡玻璃位，然后的话，我们这一个边整个大家能够打开之后看到的这么一个边，这就是门后。那现在我们看到的话，会有一些20的，这是20的啊，然后这一个是我们讲的一个18的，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20和18的话，其实市面上都有，但是有的人会理解到这个认为这个18的那个门宽比较细，可能会产生一些承重的问题，或者是一些门板摇晃的问题。做小门可以，做大门可能就不怎么行。那其实这是见仁见智，或者是叫做材料到底会用到多厚的这么一个问题。所以到时候的话，我们再有一期专辑来讲这个东西。这是第2种分法，就是说这个到底这个型材的那个宽度门厚到底是多少？我们第3个分法的话，涉及到我们大部分人关心的一个质量问题，就是这个壁厚的问题。这一个我们看到我们的那个型材的话，基本上会有那个4条边。那一般的话，在这一边的话是我们的那个，如果用在铰链那个型材上面，那这个地方就会有一个打孔和承重的一个问题。所以的话，基本上这一条边一定是要厚边，但是实际上的话，并不是要每一条边都一样的厚度。所以的话，我们就会产生一个叫做那个周壁和偏壁的这么一个概念。周壁就是4条边差不多同样的厚度，然后偏壁的是可能我们的铰垫边做厚一点，然后其他几条边的话会相对来说薄一点。正常情况下不影响正常的一个使用，但是实际上大家还是希望花了钱我能够买到一个好的产品，或者是正常的产品。我们也会看到我们这边的话就会有一些周壁的，就是4条边的话同样厚度，然后呢它的那个厚度也比较厚。一般的话我们这种周壁的话会做到2.0或者2.2这个厚度，这个大概会用到一些大的玻璃门，然后的话承重比较好的。基本上我们的型材的话大致的分类我们就这样给大家做一个介绍，然后具体的话可能有一些叫做市场上使用的痛点啊，或者大家一个选择性的一个困难呢，我们会有一集专辑来讲这个不同的人不同的使用场景应该怎么去搭配这种型材的一个种类。那个拉手边的话，主要的话现在通用的或者是大部分使用的是我们的这个 F 款拉手。这是 F 款拉手的一个毛坯，这个是做好颜色细好型的，这是刚刚我们拆解的这一款。然后的话会有定制家具厂的一些同名款，像这些智邦款啊，然后的话索菲亚款啊，然后的话欧派款啊，还有博洛尼款啊，或者是像我们这种月牙款啊，总共应该有8、9种款式吧。现在桌面上我们看到了有5种了。其实这个就叫做各个的一个喜好和匹配。你像我们有一些那些店呢，可能会需要一些大牌同款的呀，然后做一个平替啊。如果是去到一些下沉市场，我们可能需要一些经济款，那我们就用普通的一个 F 款。其他的话，这个关于整个的一个拉手的一个匹配和应用的话，那我们也会出几集这个专辑来跟大家不同的去介绍一下拉手的一个型材的话，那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啊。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整个玻璃门大幅面积看到的那个玻璃。那玻璃的话，我们介绍市面上常用的几种吧，就是第一个按照它的那个表面上面的一个形状，我们就分为那个平面玻璃，然后的话镀膜玻璃和那个艺术的玻璃。然后的话，那平面玻璃的话，我们会常看到了几种颜色搭配，这是那个我们的那个白色的超白透明的玻璃，然后这个是茶色玻璃，然后的话这个是灰色玻璃，然后这是黑色玻璃。那基本上的话，这一个关于怎么去做一个玻璃和那个我们的边框颜色的搭配的话，这个需要到时候设计师
去做，根据你们的那个风格去做搭配，然后的话风格搭配也不一样，我们可能就另外的出一期专辑或者是去专门讲一下这个颜色、边框颜色和那个玻璃颜色的一个搭配。那第二种的话，就是我们的做了一个夹丝，这么一个处理的一个夹丝玻璃，这么一大类。那它其实它里面的一个夹丝的那个纹路也很多，这个具体的就不一一介绍啊。第三种的话，我们看到一个镀膜玻璃，也是单向透明的，也就是说，我们很多的那个业主的话会说，我们那个玻璃柜啊、玻璃衣柜啊，或者是我们玻璃酒柜啊，里面不知道摆什么东西，如果摆一些普通东西又觉得丑，然后的话又没有手办啊，或者是又不喝酒啊，然后衣柜里面的衣服比较乱呐，就会看到里面的那个不整洁呀。那其实他们就可以选用这些，就是说单向透明的，大家基本上就是说从外面是看不到里面的。也有一些那个在这个玻璃表面上面做了一些那个压纹、浮雕处理的这么一个，这个叫做艺术玻璃。那艺术玻璃现在最常用的，就给大家介绍一些，像这个水立方，这个石头纹，前面最流行的一个长虹玻璃。其实整个玻璃的话，也就分个3大类吧。也就是说，为了普通的一种就是黑白灰，那为了遮丑，我们会有一些艺术玻璃、单向镀膜玻璃。然后的话，为了整个的那个朦胧感、艺术感，我们会有一些浮雕玻璃。那就这么3大类。那玻璃基本上就这些。接下来我们介绍我们的一个连接件，连接件角码。其实角码的话，可能对一些低端的那个工厂朋友们，大家会关心一点。角码的话，它主要怎么分类呢？主要第一个分类的方式是我们的那个型材的那个腔体啊。那我们的腔体的那个大小，能不能把这个东西给塞进去？你像这一个，我们就基本上有点困难了，塞进去的时候。也就是说，腔体的大小决定了你这个角码的这个宽度。第二个角码的话，会有不同的那个边长。你像这几种的话，我们就看到它们的边长是不一样的。就是从这里开始的话，这是最长的，然后到这里慢慢就会有一个边长的问题。那边长的问题就会导致整个的那个洗孔、那个螺丝孔的孔位的那个距离也不一样。在我们就是说每一个工厂它去选择哪种角码去做连接的时候，有几个要素要考虑。为什么要边长的这个呢？第一是你的那个机器设备的话和整个的型材的稳固度啊。我们还会看到的话，就是有一些的话就是平面的，然后有一些它会有一些弧度的，会在上面压了一条纹，会整个的话会有一个拱起的一个效果。那其实这个呢，就是为了我们的那个装配的时候的话，容易装配整个的螺丝，所以这是看型材适配和那个工厂的那个装配效率，就会有一些这个差别。其他的话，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这个区别，就是这也涉及到就是稳不稳固啊，或者是晃不晃动啊，这些可能基本上用到了这种铁质角码的话，或者是我们一些锌合金角码的话，基本上也就不会太有那些问题。我们讲角码的话，种类的话，涉及到工厂使用的这些问题的话，工厂使用场景，工厂朋友可以去详细了解一下。那往后的话，我们可能也会出一个专门就是讲工厂怎么使用啊，工厂怎么选择啊，然后厚度的区别啊，和那个角长的区别啊，和整个拱形的区别啊，那做一个专门的一集给工厂朋友做一个了解。那讲完了我们的那个角码的话，我们讲实际上他们配套使用的一个螺丝。螺丝的话，其实大部分都是用这个配合角码的这个4厘的这个孔，然后的话做到一个4×8大概的一个螺丝标准。那其实这个螺丝主要的一个标准件，它是一个标准件。那主要的一个区别的话，那就是一个这个头的问题。我们看到一个螺丝的一个成头还是一个十字头的这么一个。那我们讲一般的话，十字头的话就比较通用。
然后市面上也很普通。这看到的这一个内六角的这么一个头的话，相对来说市面上把它认为是一种高端的一个做法，就是让它整个的话沉下去的话比较平整。基本上的话也就这2种标准件，然后其实的话最主要的就是一个颜色的搭配，也就是说看它整个的话跟这个边框的一个颜色的匹配度。那我们一般的话会有那个前面讲到这个形态的话会有黑白灰，那其实的话我们也和金色，其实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我们的螺丝也做成了那个我们的同色，这个就相对来说比较美观一点点。最后我们就讲一下我们最后的一个安装的一个铰链，那其实就是因为形态的不一样，我们那个铰链的话一些选择的不一样，这个是专门的一个20的一个边框的一个铰链。系好铰链的那个孔位之后，我们把适配的这个一个铰链放上去，在这个地方打好螺丝就行了，就安装好了。其实这也就是比较简单，但是实际上的话有一个问题，就是大部分的时候的话，我们看到这个铰链的话颜色和这一个我们的边框的颜色不一致，所以的话我们经常会做一些同色处理，可能有金色、银色、黑色、白色，这是常用色。然后深色的话，我们可能用这种枪色。然后碰到木纹的话，可能我们还是会选回白色那种银色的。那其实铰链的话，20铰链的话就这么一个比较简单，主要的话就是一个中弯大弯一个铰链的一个适配。其他的没有什么太多的需要讲究的，铰链没有什么太多需要讲究。